我是有20多年了，鼻子不舒服哈，没有办法呼吸顺畅，这个事情都一直困扰我，有很多痰啊什么，一直咳嗽这样。大概10年前我有孙子了，我会怕咳嗽会吵到我的孙子，我就跑去医院去检查开刀，开刀以后没有进步，大概1、2年哈，第2个孙子又出事了。我又起心动念，又去开刀，也都没有进步。牵涉到耳朵听不到了，可能某个地方积水。我每天都是睡觉睡到一半，就变成鼻子就慢慢越来越不通气，然后就一直咳嗽，到最后把我自己吵醒，把我太太吵醒，把我孙子吵醒。结果这一次我一试回去，哇，我好舒服，医生给我弄一弄，我昨天晚上回去没有咳嗽了，也没有鼻子不通了啊！感谢天。谢谢关医生的帮忙。